他比說我哋都有那麼一個獨特時刻，喺那一刻，我哋之間的某些東西發生了永遠的改變。而今天，我覺得那個期待已久的時刻正在等我。這一刻，一出門要灑在中央公園裏，城市的喧囂好像暫停了一瞬間。我放慢了腳步，因為在樹蔭和微風中星星的這份光芒似乎值得被傾聽。我感到這個地方隱藏了一些深意，那些我當前還未準備好還跨過這座城市去理解的。某種情感在我內心深處湧動，我無法辨別它是恐懼還是希望。有時候我們並不是為了抵達某地而行走，而是為了遠離某些不願直面的東西。如今我沒法再回到隨便經過，所有的一切變得更為清晰。也許我並不真的渴求答案，或許我只係想在夕陽落下時停止追問錯誤嘅問題。我感到了一些前所未有嘅情感，就如同我嘅人生軌跡即將發生轉變，而這一次我不再害怕即將到來的未知。